万物有灵智，便有情思，有了情思才能爱。可我的情思丢了，没有情思，我也没办法再爱上你。我们见过是吗？江饶，你究竟去哪儿了？江饶，你回来了。叶青雨，你知道我是什么吗？我知道。你我人妖殊途，我图的不过是你这张脸。从你救我性命那一刻起，真相我对你的心就从未变过。我不管你是人是妖，曾经经历过什么，对我来说都不重要。我原来以为你是个傻子，没想到你是个疯子。究竟是怎么回事？与你无关。怎么会与我无关？给我滚！这是翩然，我的同袍。本姑娘今天心情好，陪你逛街怎么样？叶青雨，终此一生，独爱一人，绝不相负。我现在过得很好，也很开心。你找到了可以伴我半生的人，今生能遇到你已是万幸。那你头发斑白，长满了皱纹，便是最可爱的，恐怕不会能见到你白发的样子。若真到了那一天，我一定要饮酒寻欢，将你忘得精光。没有你放心吧，我让他以为自己永远兵薄将盛，有他一起死，他会永远的刻在你心里。你不是江饶，也永远别想成为江饶。要认识我是我爱着，再过几百年，你还会记得我。你要是敢死，我就把你忘得一干二净。我忘了，心机翩然，你都归去，从此幸福我尘寒。可是。请原谅我的自私，如若我们有缘，我们终究还会再相见。就让我，就让你的翩然先独自归去。青云，过去我失了情思，看不清自己的心，如今我的心早就属于你了，它就属于你。我们胡族有一个传说，传说只要和相爱的人结发，孽必为盟，滴血为誓，就算有一方死去，魂魄也不会归去幽冥，就能永世相携相伴。